这是我们儿童艺术图书空间的书展，叫做从野兽国出发有怪兽主题书展。那我们这一次选的主题都是怪兽相关的一个绘本。那我们的主题从野兽国出发的野兽国呢，其实是这一本非常经典1963年出版的绘本《从野兽国》。那它是莫里斯桑达克的一个经典绘本。那这个绘本呢，因为它非常的经典，启发了很多后续跟怪兽有关系、跟孩童有关系的一些绘本。所以我们希望从这么好的一本绘本介入一个切入点，然后带大家认识不同类型和不同风格的一个怪兽的书籍。接下来呢，就分成了3个立架的书柜，这3个书柜呢，介绍的大部分都是不同类型的一个怪兽，包含一些是比较限定的一个怪兽，那也有一些是比较经典类型的怪兽，那也还有说特有种的怪兽，例如说是独角兽，或者是我们熟悉的科学怪人这类型，他们有自己的一个文化圈的一个怪兽。那最后呢，我们发现怪兽呢，它其实是跟床铺的一个幻想，然后还有跟一些情绪方面成长方面很有相关，所以我们特别去处理了一个区域是关于床铺的一个区域。那在这个区域，我们的选书就都跟床边的怪兽，然后还有跟一些幻想类型的怪兽有关系。那我们也规划了一个可以用触碰的一个方式转扭蛋的一个区域，那它可以抽一些床边的怪兽，希望大家可以带着自己的小怪兽来阅读这些有趣的书籍。